美国众议院在1月22日表决通过一项提案，要求美国国务卿研究策略协助台湾地区重获世界卫生组织观察员地位。对此，国台办发言人马晓光在30日新闻发布会上表示，挟洋自重没有出路，台湾问题是中国内政，不容任何外部干涉。关于台湾地区参与世卫等国际组织活动问题，必须按照一个中国原则处理，只有认同一个中国原则，才能通过两岸协商对台湾地区参与世卫组织活动作出安排，挟洋自重没有出路。日前，台湾当局领导人蔡英文频繁出入台军，并鼓吹所谓大陆威胁论，企图以武或独以武拒统。对此，国台办发言人马晓光重申，推动所谓台独只会把台湾推向更危险的深渊，一句话，以武拒统，死路一条。台独是台湾民众根本利益最大祸害。据报道，台湾地区领导人蔡英文再次致函教宗，在信中妄称大陆打压矮化台湾，宣扬所谓的四个地区，还指责大陆不放弃武力威胁，最后还自诩有和平精神。对此，国台办发言人马晓光在发布会上表示，台独是台湾民众根本利益的最大祸害。最近一段时间，民进党当局领导人忽而装成大力水手当网红，忽而又扮演花旦告洋状，不断升高两岸对立，煽动两岸敌意，阻挠两岸民众的交流合作，破坏两岸关系和平发展，谁都看得出来，其这么卖力的表演，不惜拿台湾民众的利益做赌注，都是为了一己之私，一党之私。台湾同胞是我们的骨肉兄弟，我们从来都善待台湾同胞，中国人不打中国人。如果说我们威慑了谁，那当然是台独势力及其分裂活动。台独是台湾民众根本利益的最大祸害，是两岸关系和平发展的最大威胁。如果谁想对号入座，那只能自取其辱。最新消息，大陆武统台湾已成为可能。由于蔡英文民进党当局拒不承认九二共识，并且台独动作不断，相当一部分大陆民众对和平统一台湾失去信心和耐心，武统台湾的声势日渐高涨。今天这个话题就聊到这里，喜欢的朋友请点下关注，谢谢观看。